再来关注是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他自己爆料说，不管呢是他的家人、他的妻子或是儿子，都曾经被伊朗给锁定，打算要对他们展开暗杀行动。而纳坦雅胡他口中的这个消息呢，其实以色列的情报单位辛贝特在好几个月之前就已经掌握了。当然，纳坦雅胡呢，他只是随口这么一说，但针对一些细节，比如说伊朗的暗杀计划到底是详尽到什么程度，打算在什么时候动手，针对的是哪一位家庭成员，他都没有做详细的说明。但是呢，他主动挑起的这个话题，让以色列的社会、以色列国内开始在检讨，到底呢这个元首跟他的家人的维安是不是浪费太多的政府资源呢？纳坦雅胡总共有2个儿子，大儿子呢长期都住在美国迈阿密，小儿子是待在以色列国内。但是有媒体报道，他的大儿子呢因为住在美国迈阿密，所以精英部队呢必须要全天候的在他的住处附近保护他，每个月要花超过200多万台币。所以看起来，在保护纳坦雅胡的家人上呢，以色列的官方是动用了大笔的资源，但相对之下，纳坦雅胡他的另一位政敌呢，艾森科特反而没有办法获得同样等级的保护。不像纳坦雅胡他自己、他的儿子、他的妻子，甚至是有终身维安的，而他本人卸任之后呢，也能够去申请延长保护。那为什么对政敌这么的双标呢？是不是有他个人的私心呢？这也是现在呢，他最被以色列这个媒体还有以色列的公民呢批评的一个焦点议题。再来关注呢是伊朗跟美国之间的僵局。现在美国打算在经济上继续对伊朗来施压。美国的财政部长贝森特呢宣布了要对伊朗祭出一个经济放逐行动，要全面封锁伊朗的收入来源，不管是石油或是金融各个领域，像是呢科技、黄金、海空运输这5大命脉都要全面切断伊朗的金源，甚至也放话警告了任何的国家或是企业机构，如果敢在私下帮伊朗洗钱的话，都会被美国列入次级制裁的名单之内。美伊战争难有进展，美国再出招，宣布针对伊朗启动经济放逐行动，而且与伊朗有商业往来的国家和企业都将严厉打击。Beginning today, the actions of Treasury and other agencies will tighten the noose and block every potential source of revenue that funds the IRGC and the evil Iranian regime. 根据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公布的计划来看，伊朗5大经济命脉，包括数位资产、科技、黄金和海空运，都已经被锁定。另外，协助伊朗获取核技术和飞弹的全球60多个实体、个人及船只，恐怕也难逃制裁。Every country, every entity should know that they should be prepared to face U.S. sanctions, and no one is above this. 似乎料到美国还有后手，伊朗外长老神在在。This is a repetitive scenario, from the crippling sanctions imposed during the Obama administration to the maximum pressure campaign during Mr. Trump's first administration, and now to the latest sanctions. 伊朗外长嘲讽美国从军事行动转向，又使出同一招，显示美方已经走投无路。到底有没有效，连自家人也不看好。China bought about 80% of Iran's oil exports. So that gives you a sense of how much the success or failure of this is going to ride on decisions made not in Washington, but in Beijing. 美方制裁消息一出，伊朗货币里亚尔对美元汇率跳崖式下坠，跌至历史新低，要200万里亚尔才能换到1美元。美国总统川普发文表示，伊朗正在彻底崩溃，但面对有备而来的伊朗，双方胜负难料。TVB 新闻综合报道。大批无人机整齐排列，从空中、海上到地面，一字排开的无人作战系统成了乌克兰独立纪念日最醒目的主角。过去，乌克兰庆祝独立日曾经出动了大批军人、战车和军事装备，浩浩荡荡穿越基辅市的中心。但2022年俄罗斯全面入侵以后，传统阅兵停办。
今年改以无人机、战机、海上无人艇以及地面机器人组成的特殊阵列，凸显无人作战已经成了乌俄战场的重要战力。Сьогодні ми побачимо українську міць, те, чи ми захищаємо життя наших людей, те, що зараз робить цю війну особливою, і те, що дозволить Україні після цієї війни бути справжнім. 迎接独立35周年，泽伦斯基措辞强硬，演说中隔空呛俄罗斯总统普京，强调俄罗斯至今仍然无法让乌克兰屈服。但外有战争，内部也有难题。原定2024年举行的总统大选，因为乌克兰仍然处于戒严状态，一再延后。泽伦斯基最新的表态是，现阶段举行大选，恐怕就像海啸一样会撕裂国家，必须要有足够的国际安全保证，才会考虑举行总统选举。而在乌克兰独立日这一天，欧洲盟友也用实际行动表态力挺。I felt I needed to come to make sure that you knew and the people know that there's no change in Britain's support. We will not be here today, gone tomorrow. We will be there for you. 英国更研议要协助乌克兰生产与暴风影同型的长程巡弋飞弹，透过技术合作强化乌军的远距离打击能力。而英国跟法国也同样承诺会加速防空武器的支援。TVB 新闻综合报道。 없으십니까? 일하는데 귀찮아서 허위 종결하신 겁니까? 죄송하지도 않으신 겁니까? 这名南韩警察被控把失踪案假结案，如今失踪者接二连三被发现死亡，让济州岛的警界爆出了严重渎职丑闻。 제주시 한림읍 수원리의 한 야자수 농장에서 석 달째 실종 상태였던 장미란 씨로 추정되는 시신이 발견된 건 어제 오전. 37岁的女子5月失踪，男友报警以后，承办警察竟声称已经联络到本人，确认安全。短短大约2个半小时就把案件结案了，还删除了失踪人口的管理资料。直到家属再度报案，警方才重新搜索。不幸的是，人已经死亡。 지난달 2일 실종 신고됐던 60대 남성이 숨진 채 발견됐는데 这名警察还被查出用类似的手法，把另外一名60多岁失踪的男子也一样结案。 살아있고 아버지 나 찾지 말아라 그 말만 믿고 있어 家属相信警察的说法，没想到最后等到的却是死亡消息。案件曝光后，这名警察一度遭到紧急逮捕，但法院认为逮捕程序不符要件，24号裁定释放，更让南韩的舆论炸锅。 허위 종결하신 겁니까? 허위 종결 왜 하셨습니까? 추가 종결 말씀하시죠. 어떤 사람인지 얼굴을 보고 싶은데 막 가서 뭐 또 사과를 듣고 얘기 좀 하려고 했더만 빨리 가네요. 조만간 바로 구속될 거라고 생각 다시 할 것 같고요. 这名南韩警察过去一共处理和结案298件的失踪案，如今案件全部都要重新检视。另外，济州岛还爆出了另一起警方处置争议。 50대 여성이 숨진 채 발견된 제주 서귀포의 한 주택입니다. 지난 24일 오후 7시쯤 피해 여성은 흉기에 찔려 피를 흘리고 바닥에 엎드린 채 발견됐습니다. 一名前南韩警察，他杀害了正在打离婚官司的妻子。警方24号曾经到该女子的住处协寻，按门铃鸣警笛，没有人回应就离开。再一次接获报案，女子已经被刺死。 接连爆出了警察失职争议，让南韩总统李在明也震怒，除了感到非常沉痛，并要求彻查真相。TVBS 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